兄弟姊妹，大家平安。今仔日是2023年3月7日。今仔日的经文是诗篇32篇，出来及记34章第1节到第9节，27节到28节。马太福音第18章10节到第14节。今仔日要甲大家三角分享的主题是找倒转来。签约这项代志，伫英国传统咱讲的约，也是讲任何形式的这种文件，亲像备忘录，拢是一式两份，双方伫迄个签完合约了后，逐个人摕一份倒转去，这是留咧做证明啦，吼。但是咱注意看圣经的记载，上帝甲摩西以及所代表的以色列人签约、誓约10条诫，迄个情形嘛是同款，一式两份。但是咱有注意看无同款的是，上帝并无取回伊迄份约来保存，乃是拢总交互摩西。互伊带到伫山骹，并且放伫约柜内底。为什么？因为上帝将恩典拢赏赐互以色列人，赏赐互世间人。伊愿意为着人来负全部的责任，只要人确实来遵守伊的诫命。其实上帝的目的是要来找倒转来遐失丧的人，并且用诫命来帮助人来归向伊。出来及记34章的经文提到着摩西甲上帝立约的代志。传统上，咱认为两块石板拢是刻5条。但是事实上，应该是拢总写10条，一式两份。上帝对摩西讲：“你着爱凿2块石板，对甲真前同款，迄2块。我要将你所摔歹迄2块石板顶悬的话，重新写伫这2块石板顶头。明仔早起，你着爱准备好势上西奈山，伫山顶来见我。任何人都不准甲你来爬起来。规座山袂当有别个人，也袂当有牛、羊伫山骹食草。所以摩西就拆出2块石板，伫第2天的一早起，就照上帝的吩咐，将石板提起来。上帝伫云中降临，甲摩西徛伫遐，宣告伊家己的性命。因为安尼，上主对摩西面头前经过，宣告讲：“我是上主。”我是满有慈悲怜悯的上帝，我无凊彩受气，有丰盛的慈爱甲信实。我坚守应允，直到千万代，并赦免罪恶过错。但是我一定会处罚迄犯罪的人的子孙，直到3、4代。遵守上帝诫命、应允，就会当蒙福到第千代。这是上帝的恩典啦，咱所真熟悉的一首诗歌叫做《奇异恩典》。在中间有一段的歌词安尼写着。I once was lost,
but now I am found. Was blind, but now I see. 我捌失败，但被找回；我捌痴迷，但得看见。这咧描述一个这首记忆稳定作者伊的人生的境遇，甲伊的改变。真正感动人的一首诗歌，嘛流传几个世纪，历久不衰。这不但是一个互人感觉真感动的故事，佮确实互咱看见上帝奇妙的作为，伊的慈悲疼痛。伊无怨一个人沉沦，却爱人人拢悔改得救。上帝只求的计划束缚的应允的中间，就是要爱互每一个人拢去互找得倒来。出来入去的以色列人，就是去互上帝找得倒来。就好像亲像耶稣基督所咧讲，我来是要最后找遐失丧的人。摩西听着上帝对伊的交代了后，伊就真软弱，真紧张跪拜伫上帝一面头前，领受上帝的呼召，甲上帝立约。摩西伫圣经中间的记载，伊就拍牌伫土骹来敬拜。伊讲：主啊，我若伫你的面前蒙恩，求你甲我同行。这个人民真恶劣，但是求你赦免我的罪恶过犯，接纳阮做你的子民。上主对摩西讲：将这话写落来，因为我这话的根据，要甲你甲以色列人立约。摩西甲上帝天地顶悬40年日，无食无啉，伊将这约的话10条解的命令写伫2块石板顶头。以色列人伫进前等未赴40天，迄个摩西伫西奈山顶，因就家己要求亚伦制作一个偶像来拜。因为安尼就得罪上帝，越头来离开上帝，是毋是？咱想过吼，讲这法榜顶悬所刻的10条解拢同款，为什么佮爱佮刻一组石榜？内容拢同款。除了因为石板已经被摔破以外，佫有啥物原因？其实佫较重要是因为迄个第一个的约已经因为迫害来失效啊，所以上帝再次赏赐伊的命令，再次甲摩西甲以色列人来立约，重新找倒转来遐个佫一届失丧的以色列人。天父的心就是安尼的温柔，伊安尼期待龙主的回头，就亲像路加福音15章所描写的迄个老爸共款。伊伫咧仰望迄个背叛流浪伫他乡的龙主会来归回。今日经文马太福音第18章第10节到14节。嘛提到找回的记载，讲恁着爱小心，毋通轻看任何一个看起来无啥物的人。我甲恁讲，伫天顶，因的天使常常徛伫我的天父面头前。恁试想看卖啊，如果有一个人有100只羊仔，其中1只失迷。伊减袂留落来，迄99只伫山的野的中间，然后去找找迄只迷失的羊嘛。
我甲恁讲，伊当伊找着即只羊买实的羊，一定真欢喜，比伊有迄99只无有买实的羊，搁较欢喜。相款恁的天父无愿意任何一个互人看不起、无什么的人来买实。亲像咱头前也所讲的，上帝无愿一地人沉沦，但是愿意人人拢得救。今仔日这个超吹倒转来的救恩，也搁伫等待遐个也伫外口咧观望流浪上帝的儿女。毋望咱不但会通得救归回，阁会通成做上帝的帮手，来带领人归回伫上帝面头前。诗篇32篇，过失得到赦免，罪过得到撤销，即款的人真有福气。心无诡诈，上主无算伊有罪，即款的人真有福气。我若点点毋认罪，就规日害惨，连骨头拢打去。你的手暝日重重刑罚我，我的情力亲像予热天的日头晒甲打去。我有对你排列我的罪，无隐瞒我的罪。我要对上主承认我的过失，你就赦免我所犯的罪。安尼虔诚的人拢着伫找着你的时对你祈祷，大水泛滥嘛一定袂淹着伊。你是我闪避的所在，会庇佑我脱离艰苦。你会用得救的歌四面为我。上主讲，我要教示你，只是你应该行的路。我要注目看你，眷顾你。毋通亲像马离无知识，着爱用马加姜、马绿色约束，才会顺服。歹人会受真侪痛苦，毋过因倚靠上主的人有慈爱，四面为伊。义人着因为上主来欢喜快乐，心正直的人着大声欢呼。主的恩典不但互阮会当因为相信来得救，也互阮会通来归回，帮助阮会通成做主的同工，来帮助人归回。感谢祈祷，靠主耶稣基督圣名，阿门。